宝宝的世界里是不是也有社交二字呢？当然有，我们的宝宝实际上从1岁以后就开始社交了。对于宝宝来说，与同龄小伙伴的友谊是非常重要的。有的小朋友人缘好，与同伴相处融洽，有的小朋友呢却显得比较不合群。这时我们家长应该怎么办呢？如何帮助宝宝和小伙伴融洽相处呢？我今天太累了。咋了？这不今天带你儿子去社区参加活动吗？那别的小朋友可大方了，有问有答的。你儿子可倒好，一句话也不说，见人就往身后躲。哎呀，那你鼓励他呀，你就跟他说，你说儿子，你锻炼锻炼啊，大大方方的，走哪去咱都收放自如，敢于表达自己观点的人才有广阔的未来。哎，这句话挺好，哎，等我拿笔记一下。咋的？你还要出书啊？不是，那什么，明天呢办公室开例会，领导让我们每个人都得讲话，还得上台。我呀你也知道，我一上台脑瓜一片空白，这不就现在吗？赶紧洗个澡背下来，明天我就不慌了。行了，我是知道咱儿子随谁了，你呀就回窝里头。我们作为父母要了解宝宝天生的气质会影响到他们的社交风格。有的宝宝对小伙伴很有兴趣，对社会交往很有热情，而有的宝宝则显得不太爱交往，甚至有些回避社交场合。了解宝宝天生的气质，千万不要强求你的宝宝。我们找到宝宝的天生气质并且帮助他，才是我们父母非常想做的事情。提高宝宝的社会认知技能，有助于培养宝宝的社交能力。宝宝的社交能力很大程度上依赖于他们的社会认知的发展。亲社会行为有利于儿童同伴的交往，而做出亲社会行为需要具备特定的认知技能，其中最重要的就是换位思考的能力。此外，情绪控制能力是与同伴友好相处必不可少的一个因素。准确地识别和理解情绪的儿童，他更受到同伴的欢迎。有些宝宝比较害羞、慢热，他们可能需要更多的机会去尝试结交其他的小朋友。我们父母可以这样做，帮宝宝安排与同伴玩耍的机会，鼓励宝宝参加为儿童举办的活动，但是我们绝不强迫。准备一些用于交换的玩具，带宝宝外出时，让宝宝可以用它和别人进行交换，就让宝宝具备了交换和互换的能力。利用榜样的力量，利用绘本中生动有趣的例子，告诉宝宝如何认识和如何与朋友相处，给宝宝一定的自由空间，玩他们自己的游戏，让他们自己解决小的争吵与冲突。哎，你说你儿子咋这么抠呢？随谁呢？此话怎讲？这不，我今天带他下楼玩，给他带了2个苹果，想着小宝一个，小朋友一个，结果你儿子可倒好，2个都捧在手里，说啥也不给人。那苹果老好吃了，一共就剩俩，咱儿还爱吃，你让他给别人，他能乐意吗？那这有啥呀，他爱吃我再给他买呗。你说在外头那么抠，我老尴尬了。哎，给你打个比方啊，你有2支全新的限量版口红，哎，我二姨来了，我让你给她一个，你乐意不？那绝对不行，那可是限量版断货王。你再说了，那口红能说给人就给人吗？那不就得了吗？换位思考啊，换位思考。